大家好，我是大连。今儿中午这个烫面条，这是玉米菜，还有韭菜。现在玉米菜长得有点小，又盐又辣椒。今儿碗稍微的就是调整一下，我那个碗被占用了啊。我弄个眼镜，啥吧？弄个打不开。那姜丝儿你都不吃？我也不舍得倒，我也痛。那我也不弄。这说起来这烫面条又是母牛烫。俺这就是习惯性的搁街上吃饭。你不管就是冬天呀、春夏秋冬吧，反正都喜欢搁家，就是在外边吃饭，母牛搁家吃饭的习惯。也不端饭。你等我。面衣。哎呀，那倒回去了吧，沾水了，是咋肿肿了？地上。给你坐桌子，给我去咱背我。烫面条呢，肉烩。这长的菠菜。来。手上叫吃饱。啥饭馍？老面条。呀，哎呀，老面条。面也不老长，你这是面眼，嗯，你这面片子，面皮儿、面眼都是一样，是吧？我先不吃了，我喂喂你。我本身想下。咱这真心情啊，咱做人多地方暖和，这真是冷多的。白做白面条，面条跟老面条一样，裹着老面条，很暖和的。这冷的，煮的面呀，变面呀。变呀。那谁觉着烫面条这老是凉，汤都没牛。就往俺那流那水冲了。哎呀，你烫面条你这都是。有水有那个。不要看你来了，你也抓不回来。这夹丝儿，我也不知道咋了，我才能好吃醋呀。老干了，哎，好吃醋吃的多，嗨的，嗯，你好吃醋肯定是什么事儿？干啥生啊？干啥呢？我不会生啊。你咋不会生啊？不是，我这男孩呀，我。我就听吃了我那那个馍，那不落馍。嗯，我这还有。哎呀，你别笑我呀！一块钱三斤，蒸馍可好的馍，好吃。你要馍烤不着吃。他剩那大姐也喝多了。是，就是，他跟姐姐在一起。他奶牛实在是。能不咋样了？俺不要了，就这样活了。
唠唠还要啥来呀？什么都用心。我的老面条跟汤面条。不吃这了，丢个红萝卜。老面条、汤面条。哎，这水可好喝。汤面条，吃老面条也不吃馍，他家人也把都吃那。我睡觉，我啥都不吃。反正这块儿的，我弄的土土盆，他老是给我开。嗯。我天，我都主要是你再开牛台吧。肯定给人家喷，你人啥都不喷了，人啥也得喷。你忙你找哪的你？就那，今天我还说街上不吃饭，不吃完了又成人打一碗。母的，清早吃的可欢。都是，清早吃到上午，上午吃到黑。好好说就是没啊。嗯，这个可对了。这你不知道，喝面也就面这酸汤呀，葱花盐水一起弄点醋。嗯。啊。